演员真是个高危行业，平时谈个情说个爱什么问题还不大，碰上飞车、爆破、跳楼、坠机，那真是听着都是玩命的事儿啊。是的，那其实演员最害怕拍的就是火场的戏，因为当道具师傅点燃一栋大楼以后，演员除了严格按照安全手册和剧本线索执行以外，剩下的就只有自求多福了。我知道你有你的职责，点解头先你唔讲？一部逃出生天让李心洁拍的是提心吊胆，为了追求逼真的火灾场景，导演彭顺不断要求加大片场的火势、高温、灼烧、火焰，李心洁一不小心就容易烫伤自己，甚至有毁容的危险。我因为开始的时候就说是特技的嘛，就是可是后来导演觉得现场要放大一点的火看起来比较真实，所以就火就越放越大，那你每天都是要在那边克服自己的恐惧这样。下令取消特技，采用实景火灾场面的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己的丈夫，现场导演彭顺。而彭顺显然是入戏太深，虽然十分危险，但导演彭顺只要效果不要老婆了。这个很真实的感觉，从来没有看过。有爆火有爆炸那种都很危险呐，所以就这个戏拍了4个多月，每天都很紧绷。虽然电影片场的夫妻档并不少见，但像彭导这样义无反顾地把困难留给自家人，把老婆往火场里推的导演，估计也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喽。不管过程多辛苦，拍出来的效果是真的是大家喜欢满意就好了。虽然越是危险的戏份安保措施越严密，但是有时候为了保证效果的逼真度，冒险一搏的场景也不少见。另一位主演刘青云就不要掉威亚钢丝，从燃烧的建筑中一跃而下。刘青云只用一句摔下去会不开心的玩笑话就化解了大家的疑虑，不愧是见惯大场面的老戏骨啊。没有的，但是我们是在上面垫了那榻榻米，垫了一层楼那么高，其实摔下去也不开心吧，我想也应该不会死，但是会有点危险。娱乐新天地，老公狠心，老婆敬业报道。